广西一小贩当街持刀追砍城管被抓获，惊险现场曝光，一人后背被砍出鲜血直流。综合媒体5月21号报道，5月20号9时左右，广西桂平西山镇大喜市场附近，占道经营摊贩与城管发生冲突。记者获悉，砍人男子已被抓获，受伤的是一名辅警。网传视频显示，一名男子当街持刀追砍城管。目击者黄先生称，公安急救部门迅速到场处置，一名城管队员背部被砍，伤势严重。黄先生告诉记者，这里很多占道经营的摆得太出去了，城管来执法，劝离过程中可能摊贩不听，因此引发冲突。20号晚，桂平市公安局发布通报，持刀男子被当场制服，除一辅警受伤外，无其他人员伤亡，受伤辅警已被送往医院救治，暂无生命危险，涉案嫌疑人已被控制，案件正在进一步侦办中。